知道吗？这是一款可以自动批量给我们的视频素材添加封面的软件。它的最大的亮点可以一键完成多个视频的添加，同时还支持了多种封面的模式，比我们常用的剪映一张一张的处理要节约很多的时间。相关的软件已经给大家打包好，放入网盘，有需要的朋友评论区联系我。软件解压完成以后呢，不需要安装，直接点击点 exe 文件即可以启动使用。打开软件以后，我们选择添加封面功能。这里我给大家准备了4个美女跳舞的视频作为演示，先给大家看一下原视频素材。首先呢，我们需要导入我们的视频素材文件，我们直接拖入我们对应的素材文件夹，软件就会自动识别对应的文件夹下面有多少个视频需要处理。一次性需要批量处理的视频是没有数量上限的。提示一下，所有的素材路径或者素材名称都不能包含了特殊的中文符号，如果有的话，会导致视频生成失败。同时，软件还支持了多种格式的和分辨率，比如我们常见的 MP4 及 MOV、FLV 等格式都可以支持。在添加封面功能的右侧，我们可以看到软件现在支持截取视频的第一帧作为视频封面，以及截取视频的多少秒作为视频的封面，或者使用我们自定义的封面图。比如前两种，我们只需要勾选对应的功能，设置好我们对应的时间，比如3秒，再设置一个视频生成后的保存目录，就可以点击开始添加。软件会逐一的对我们的所有的视频进行视频第3秒钟截图作为视频的封面，并添加到了我们视频的片头的位置。同时，软件还支持多线程的运行，这样可以让我们节约更多的时间。软件非常快的就帮我们把素材上面添加上了对应视频的截图的封面。我们看一下成品视频，相关的视频封面是根据了我们视频素材的第3秒作为截图添加到了我们的封面位置。同时，我们还可以自定义封面，这里我给大家准备了3张演示图片，分别是不同颜色的3张封面图。我们只需勾选使用自定义封面，然后拖入我们的封面图位置。如果我们这里需要按照视频的名称去匹配对应的封面图，我们只需要把对应的封面图的名称修改为我们对应的视频素材的名称即可。如果软件匹配不到对应的视频名称的封面图，就会自动的在这个封面图的文件夹里面随机的抽取一个作为视频的封面图。设置完成以后，软件就会根据我们自定义的封面图帮我们添加上对应的封面。软件已经运行完成，我们看一下生成好的视频。相关的封面根据我们指定义的封面图已经帮我们添加好了。我们点击看一下我们已经添加好了封面图的视频素材。这款软件比较吃显卡，显卡越好越快，普通的集成显卡也能使用，只是速度呢稍微慢一点。这款小咖自动剪辑软件主要是为了工作室打造的，同时还支持现在市面上所有的视频剪辑功能，包括了我们的分割提取、视频合成、视频混剪以及多场景裂变、视频处理、格式转换、压缩、截图、封面、画面校正、提取文案、合成音频等等。软件的使用呢非常的复杂，相关的其他功能操作演示视频我也一并给你们打包好，放入网盘。今天的视频添加封面功能就给大家演示完成。有喜欢这个视频的朋友，请记得点赞、关注、收藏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